济南银泰科奈展厅搬迁了，新地址就在济南历城联东入谷15号楼超大展厅，机器型号应有尽有。2025还在考察新工艺的老板看过来，我们有曲线封边机、曲线封修一体机、斜直软成型封边机，还有坚实的售后支撑，欢迎各位老板现场考察。